各位好，我是杨胜宏，目前是在无障碍科技发展协会服务那今天早上来参与这个国际的研讨会我想很重要的一个想法是，我们希望说在国际上面有一些视障者的就业的一些概念，能够在台湾也能试着来执行看看，是不是能够帮视障朋友找出更多的可能性那当然我今天的角色是语坛人那我大概也从国际上面有一些了解就是在整个全世界对视障者的就业其实都是很伤脑筋的如果我们把视障更局限说他几乎完全看不到的这一群朋友的话，因为视障它的范围比较大，有一些朋友他还看得到国字，看得到文字那我们更局限说，对这一些看不清楚文字、看不清楚路上的状况的这一些朋友那他的就业率更低那如果暂且不这么局限的话，哪怕是整个视障的就业，在全世界都大概只有不超过30%的人在就业年龄的阶段，他可以有工作那当然在台湾因为有按摩的这个保障的关系所以台湾的就业这个视障朋友大概也差不多2成到3成这样的一个范围。可是我们跟国际上很大的结构性的差异是，如果我们把按摩这个工作拿掉，哇，那就几乎就去掉一半了，我们就只剩下10%几了那在这10%几当中，我们也发现，即便上面所呈现出来视障的朋友从官方的资料，他可以有做清洁工作啦，做行政工作啦，好多的样式的工作。可是深究他的这些从事工作的人，他的视力状况，大概都还是有一些视觉的情况所以坦白讲，在台湾是困难的那我们也希望说，国际上面的一些经验，还是要化成本土化的概念，怎么样能够在我们的环境里面找到适合的方法那我们早上聚焦了几个重点第一个是能不能在台湾找到一些已经在工作的朋友，他可以把经验分享出来让更多人知道，其实当一个视障朋友他要去从事行政工作的时候，他怎么做到这些事情？不是他可以做，而是他怎么做那个比较重要。那早上也有人提到说，那他怎么做？我在不同的地方可能会有不一样的城乡差距。那我会说，真正能够做经验复制，大概还是差不多5-6成50%、60%，你可以因为找到一个类似工作经验的人的分享，会得到一些想法跟做法。可是，在不同的环境里面，它毕竟面对的问题还是不一样。比方说，台北市比较不会有交通的问题，那我在中南部交通的问题就很大。那这些问题怎么解决？有很大的成分还是个人要去想办法。所以我觉得企图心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当然还有一个东西是，我们必须要让社会大众不断的去看到视障者的可能性，而那个可能性不是只有很单纯的告诉人家，视障可以当律师，不是这么简单。我们要让社会上知道说他怎么做他的工作那用更白话、更简要的方式。当哪一天，我觉得我最理想的状况是，我们的电视节目、我们的戏剧里面，可以很自然的去呈现一个视障者，而且这个视障者他不是一个主角，他根本就是某某这个偶像剧里面的这个主角的隔壁邻居他就是一个视障律师如果可以到这个程度，我觉得我们的社会就成功了视障它不是一种特殊的族群，如果可以这样，那它就成功了。我觉得今天也许只是个开始，那我们希望未来可以透过网络的媒介，能够让更多人一起来思考这个问题，那帮视障朋友找到更多的可能性。谢谢。
谢谢你。OK。为什么我们会提到这个视障者的律师部分？可不可以请你多说一下？大概2-3年前吧，我如果印象没有记错的话，我们台湾出了第一个盲人律师，好，就是全盲的视障律师。那当时当然在社会上造成了很多的媒体的关注跟报道，但是社会上这个关注跟报道就仅止于在那个阶段就是大家知道哇，你好不容易有考上律师 ending 那他的后来怎么做他的那一份工作其实在社会上的讯息是少的。那我会特别举例律师的原因，是因为也许在某些人的印象当中，曾经依稀的记得台湾出了一个律师，但是你知道他现在的状况吗？那如果你不知道的话，我觉得在台湾社会的各个角落，也许有一些媒体或者媒介，他应该要再去关注这样的朋友，他在台湾有没有遇到什么样工作上的困难，还有他如果要更上一层楼，更往他好的大律师的这个扮演的角色去发展的时候，台湾的社会还能够给他什么样的协助？而他的经验可以告诉社会大众，经过这几年他从事律师工作，到底他得到了什么样的心得？我觉得那对以后也许还有人想当律师的这个帮助会很大那律师当然只是个引子啦，不是全部的人通常都要去当律师，不是的就是也许在不同的时间点我有机会再谈到，搞不好那个时候我们社会上知道有一个很了不起的视障清洁员那也会成为我的例子所以我觉得重点不是在那个职类，而是希望透过这个引子，让大家勾起一点回忆，然后能够再多做点什么。好，谢谢你。好。